浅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疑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所万物；即所万物，即生贪求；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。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变遭浊辱。流浪生死，常存苦海。永失真道，真常之道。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太上清净经第2次。导经曰：大道无形，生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夜；大道无名，长养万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地浊，天动地静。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。降滚流没，而生万物。清则浊之源，动则静之机。人能常清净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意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意未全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疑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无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无所寂。欲岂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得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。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太上老君曰：上士无争，下士好争。上德不德，下德直德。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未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
既精其神，即着万物，既着万物，贪生，即生贪求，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，烦恼妄想，忧苦身心，变遭浊如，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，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轻，灵宝齐鲁灵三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节连中续，本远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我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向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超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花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顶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耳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是青珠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后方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王敕令记下身，说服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你常持念，学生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口说1口，再口3口，4口5口，6口7口，8口9口，10口熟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信是信你，请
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弟子子赵王成清仪，新，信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愿以上将以上诵经功功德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回地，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先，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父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女，恳叩请除恳叩请恳叩辞请辞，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南佛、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月萨，慧菩萨、慈悲作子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求争战止争止息，息，世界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求风调雨顺，雨顺，国泰国泰民安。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世所所自自导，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昭慈格采纳。昭格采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以上诵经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我们爱想晚上呢这一个诵经呢就到这里，感谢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副领任组长、副组长以及各位全贤大德，大家平安健康，晚安。感谢风典传师今晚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经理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们晚安，感恩。组长晚安，领任晚安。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连前贤晚安。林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哦。